加拉太书的第三章，同学们，第22节，找到了，咱们一同来读第22节。一、二，但圣经把众人都圈在罪里，使所应许的福，因信耶稣基督归给那信的人。好，咱们继续来交通真假诚意。上堂课我们讲到了第一种诚意是什么呢？第一个诚意，这个不敢承认自己诚不诚意，这就说明这一群人他的诚意建立在圣经的话语中，没建立在圣经话语中，因为他不敢承认自己到底成为诚意，因此呢他才提出来地位诚意。他提出的地位诚意就是不敢承认这个诚意是真的，所以在前面加地位，地位就有余地了，就是我要好了呢就诚意，我要不好了呢，我行好了就诚意，我不行好不能诚意。他把诚意跟什么挂上格了？行为。他就误解这句话，行义的才是义人。他就不知道行义的人是什么人？灵人。咱们肉体能行义吗？今天行义是靠肉体行出来的，还是靠阴性里面的生命长大了行出来的？这光显的人，我的马念那边讲的，就是显明，要把里面这个人显明出来，得他长大了显明出来，那叫什么生命啊？行义的生命才是什么人？所以这个人是什么人？义人。义人不是指外面肉体说的，我们今天就往肉体上，行义的才是义人，就得他行点义，他成为义人，这叫立功之法，这不叫信主之法。他行义是不是义人呢？神会不会因为你肉体行义了就称你的肉体为义呢？不会的。因为神所说的称义跟你的肉体行点义一点瓜葛都没有，是不是啊？因为我们可以找圣经，如果你的肉体就有义，肉体还用因罪而死，心灵却因义而活，这就已经告诉你称义是什么称义，心灵诚意的。那么心灵诚意的就真正的诚意。所以诚意和诚意是不一样的。地位诚意和心灵诚意哪一个是真道呢？心灵诚意是真道，地位诚意不是真道，因为他要肉体诚意，所以成小了。所以这段经文说，神在圣经把众人都圈在罪里，往哪圈？这是一个大纲啊，人在这里头。这里都是人啊，这是一个大纲，这纲目的是把人都圈在这里，圈就是把你围堵在这里，围堵在这里头，你只要靠肉体就出不了这纲的，得凭什么？信心，从这口里头飞出去。信本身是一种飞跃性的，是不是啊？用信心从这里头能飞跃出去，如果用肉体就得死在这里，他不能成义的。所以上帝就告诉你，因信成义，真正的因信成义是上帝所悦纳的成义，不是人编造出来一种成义，也不是误解圣经的话。所以真正成义是上帝先把你圈在哪里头？罪里头，使所应许的福，因信耶稣就归给什么样的人？信的人，不归给那些个靠行为的，是不是啊？那么罪就是因为我没行全，我没行完，所以神才定我为有罪。律法我没行全，所以定我为有罪。所以上帝告诉
刑去脱离罪是不可能了，因为只要靠刑就被圈在哪里头，只要靠行为就迎合了这个条件，迎合了被圈在罪里这个条件，只要靠义那么就脱离了这个圈在罪里这个条件，听没听明白？所以为什么会有人今天讲来讲去讲来讲去最后没成立，讲来讲去最后成什么了？罪人，蒙恩的罪人。讲蒙恩罪人的人多不多？多的是。现在他占据的面是最多的，地位成占据的面，整个神学教育中间都那么讲，家庭聚会中间也那么讲，三次聚会中间也那么讲，把他们全都圈在哪里头？罪里，他们出不去，因为只要靠行为他就飞不出去，因为你的行为达不到，构不成能从这个缸出来这样的力量。这信，当我信福音的时候，福音是个大能，福音是个大能，要救一些什么样的人？相信的人。当我信的时候，借助于神的大能；当我行的时候，借助我肉体的能力。听没听清楚啊？我靠行为就得守，我一守，动用的是谁的能力呢？人的能力，对不对？人肉体里有能力吗？现在咱就往这桌上跳，我敢说我能跳上去，你跳不上去，你信不信？就往这桌上跳，你都跳不上去，还往从这个大缸子里跳出去吗？这是万丈深渊，是不是啊？就人都在这个万丈深渊，都带着一个大一个钢瓶子，全是钢的坐着，你都在这里头，五米厚的钢板，五米厚的钢板，多厚？啊，五米厚的钢板，你就在这五米厚的钢板，你用头撞不破，把你头撞破，它也不破，是不是啊？你用拳头砸，把你拳头砸坏了，它也不会漏的，因为它是多厚的？五米厚的钢板。啊，你能不能出去？这钢板的这个厚度是多厚呢？就这么厚的，从底儿到上边都这么厚的，多厚呢？这厚度是多少？五米厚的，你能不能撞出去？你根本就撞不出去。那么上帝告诉你，你要想从这里出来，只有一个方法，借助于神的力量。因为福音本是神的大能，神的大能，是不是？要把你放在这里，就要显明他的大能，不是要显明你的肉体的大能。所以这个因信称义重要的，啊，你没诚意了，你进不了天国的，对不对？你没诚意了，跟神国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什么得永生的？你都得先诚意，对不对？你是罪人了，你肯定是从这里出来，就得死在这里，被什么捆死的？被罪捆绑，不得自由，对不对？只要你迎合了这个条件，你就出不去，因为你的肉体无能。上帝就叫你今天承认你自己的无能，就借助于福音，是不是福音呢？福音本是神的，要救一切。只要在这里头，你要不靠福音，你死定了。咱们因信诚义就靠福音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这是那些讲地位称义的人是可望不可及的，他们也讲福音，但讲来讲去在字句上讲，他讲来讲去又掉到人的肉体里，还是不能称义的。他就在这里滚来滚去，天天在哪里转？肉体里转，天天在哪里？肉体在哪里？在肉体里就得在行为里，在行为里它就在哪里？正好迎合罪的条件，最后就是什么？肉体、行为里、罪里就在死里，所以这样人的成立不成立？地位成立不成立？谁发明的我不知道，就这句话不知道谁发明，竟然被传遍到世界各地。咱们今天传道天天传，
这造船就这么慢。而这群人你看他们不费劲的就把这个地位成义就传遍到世界，只要是基督徒你问他什么叫地位成义，他保证给你说个差不多少。你看咱们今天是成义的，但咱们不是真成义的，咱们地位成义，怪不怪呢？这人这么讲有没有问题啊？咱们可不是真诚意了啊，咱们是地位诚意，可不能说真诚意了。真诚意不就真得永生？真得永生不就真上天堂？真上天堂，地狱不就没有女人了吗？啊，你死了，你得灭亡啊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魔鬼的诡计，把这个假道，地位诚意是个假道，假诚意对不对？是假道，有没有人接受？有多少人接受？我敢说，接受这个假道的人，可能在全世界信徒中间的百分之多少？就是他讲诚意了，讲没讲义？因为他为什么讲诚意？他讲诚意勾引人呢？但他不告诉你真诚意了，他在前面加上什么？地位就是假的。因为这地位就有问题了，问题就在这地位上。那圣经有没有这句话呢？把地位和诚意放在一起，地位诚意有没有？没有。那他从哪弄出来的呢？肯定有的人就认为，你看是从什么？从还犯罪呀，所以咱是犯罪的义人，是重生后的罪。重不重生？你说这人重不重生？没重生。没重生怎么还讲道呢？他靠什么讲的？靠肉体，靠世上的理学，靠着那些神学教义。所以他们讲道的没有圣经的工作，不拿圣经作为依据，把他们神学教育那些老祖宗的遗传搬出来，成为他今天讲道的依据。所以呢，一辈子叫听道的人不能归义的，是不是啊？这种诚意根深蒂固的就在有许多的人心里头作怪，有许多人就拿着这个去反对真道，凡跟他们这个讲的不一样，他都说你是异端。他不是来咱们查查圣经，那要是出于神的，一定说来咱们查圣经来。你说你那阴心诚意，咱们查查看到底有没有阴心诚意，还是有地位诚意？他保证不查圣经，因为他知道他查圣经，他一定得输。站在前面讲到的讲地位诚意这个人，就是撒旦的才艺，因为他不把这个当异端，他把真正传阴心诚意的人当异端，是不是撒旦的才艺啊？甚至有的人都没见过王一浩。王一浩是一端啊，我知道王一浩是一端，你见过没见过？你听过他讲没听过？那你为什么网上有说的？网上有说王一浩是一端，所以他就是一端呢、啊？哦，网上就是东莞闪电说王一浩一端也是一端啊？对呀、啊，东莞闪电说王一浩一端也是，那也就是一端了、啊。东莞闪电本身是邪教，和王一浩是一端，他说东莞闪电说王一浩一端，我就承认他是一端。那你说王一浩讲的圣经，东莞闪电讲的不是圣经，谬解是知道吧？那我也听东莞闪电，我也不听王一浩。就像什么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，他俩意见同不同意？他俩信仰一不一样？他不一样，他俩是仇敌呀、啊。当为耶稣这件事，他俩成为好朋友了，联手来，咱俩联手，咱俩成为好朋友，咱俩一起来攻击耶稣。因为他传道进行神迹，都人都跟从他了，他一定是异端的，我们是正端的。所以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今天成为什么、好朋友，联手的好朋友。现在穿假道的跟东方闪电也带关系，你以为没有连带关系？为什么会东方闪电长车直入的就进入到家庭聚会中间？先从家庭聚会中间先插手，插完手的完了之后插三次交尾的，为什么？
因为他们的讲道本身就给东方闪电有基础的，就给他打奠定基础。东方闪电说耶稣来了光能洗罪不能除罪，这话有没有圣经依据？没有。哎，加德教会中间所传的道就是这样的，他说耶稣基督能除罪但不能根除，耶稣光洗罪不能根除罪，人还有罪行还能犯罪。这句话错的是对的，错的。耶稣总能叫你称义，难道不能除掉你的罪吗？不能除掉你的罪，约翰在旷野中间喊的就是枉然徒劳了。看呐，神的羔羊怎么样？除去世人罪孽的，是不是？约翰喊出的话是除去世人罪孽的，能不能除掉人的罪？能。主显现是要除掉人的罪，在他并没有罪，是不是啊？是约翰一书的第一，除掉罪的人叫什么？叫什么人？义人。义人。没除掉罪的人叫什么人？罪人。罪人。那么他们现在家庭就会告诉耶稣基督，光能够洗罪，不能除罪。这句话就是东方闪电的话。所以他们，我说他们跟东方闪电有瓜葛，因为他不看圣经。第五节，约翰一书第三章第五节，知道吗？三章第五节，你们知道主曾显现是要除掉人的罪，在他并没有罪。看好了，你们知道主曾显现，他显现是要除掉。什么叫掉啊？这罪掉没有？除掉谁的罪？人的罪。所以他说，约翰做见证说，主曾显现，就是曾经在公园显现一次，是除掉人的罪，在他并没有罪。他现在除没除掉人的罪？除掉了吗？他洗净了人的罪了吗？洗净了。洗净了。对希伯来说，他洗净了人的罪才做了。除没除掉？他在公园多次洗啊，还是一次洗啊？一次。谁多次洗？那么这个人就是属魔鬼、属撒旦的。他轻慢耶稣的血，所以他显现是要除掉人的罪。他除掉你的罪的，你没罪的，你就住在基督耶稣里了，是不是？住在基督耶稣里就不犯罪。你想不犯罪吗？不犯罪靠肉体板，不犯罪行不行？要靠肉体成义是他们的，肉体板、肉体手、肉体憋，要去行义去，误解经文，行义的才是义人。所以。误解行义的才是义人，他所以他要靠肉体行义。是不是要靠肉体行义啊？行没行出来？最后他们自己告诉我会犯罪的什么？蒙了那什么罪行？这一辈子不能成。老母猪成义了，他们都不会成义的，是不是啊？因为他们挡上老母猪了。这一群不如老母猪的人要成义，哪成义？错没错？不用错呀，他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这话他都忘到脑后里去了，是不是啊？耶稣是不是道路？是。是不是真理？是。是不是生命？是。成义的靠耶稣，还是靠人？靠耶稣。成义的是灵成义还是肉成义？这必须把它分清楚。肉能不能成义？不能成义。为什么不能成义？因为它不是成义的种。如果是成义的种，为什么给你重生呢？重生这个种就是神那个种种在我们心里头，对不对？成义那个本身是天上的种，那么我要成义的种是那地上的种要成义，能不能成义呢？工具拿错了，拿成义的工具拿错了，完不完了？这一辈子都不能成义，死了他都不能成义，对不对？靠肉体行义，这是他们一贯用的方法。因为他说行义的才是义人呢，你不行义怎么能成义呢？是不是把那句话当字句来解了？主是义的，我从主领受一个，对不对？
我从主领受一个，这个生命是住在主里面的。我上一次在那边讲是什么？得救是基督住在我里面，得荣耀是我住在基督耶稣里面。听没听明白？这是两件事。所以今天很多人连得救这关都没过来，要得荣耀，能得荣耀吗？得救是谁住我里面？主住在我里面，是不是？得荣耀呢？主住在我里面和我住在主里面一样不一样？得荣耀是什么？得荣耀是我住在是不是啊？你看好分辨一下，得救是主住在我里面，主住在我里面是不是得救的？是。得荣耀是怎？我住在主里面，这两能一样吗？不一样的。所以很多人他没有分辨，没分辨说明这个得救的一关他都没过来。很多人是得救那一关他都没过来，大家没明白这件事。什么叫得荣耀？就是基督先住在我里，我是不是得救了？得救了，这个得救的生命长长长长，里面这个兴旺，外面就衰微，里面那个兴旺兴旺长成满有基督身量显现出来，是不是显明的是谁？宝贝放在碗里显明的是谁？显明神，神显明出来我就得荣耀了。住在我里面，主长大成人，长成满有基督身量显现出来。现在我住在他里面，我外面是基督，他住在我里面，我里面是基督。听明白这句话了吗？我住在他里面，我外面是基督，我不但里面有基督，我外面还有基督，是不是啊？这就得荣耀了，对不对？他在我里面，我就得救了；我在他里面就得荣耀。我在他里面还能不能犯罪了？你看好，看这句话，往下看。主曾显现是要除掉人的罪，主显没显现过？除没除掉你的罪？除掉罪的人叫什么人？义人。这就叫正如主是义的一样，行义的才是义人。什么叫行义的才是义人呢？就是被主除掉罪的人，没有罪的人才叫义人。我还有罪能成义吗？所以难怪他跟自己跟弄成这样，跟总是把罪跟他自己挂上格了。不是蒙恩的罪人，这就犯罪的义人，总是把自己跟这罪挂上格了。好像是他这个人存在的，你要光称义了，不能说光称义啊，光称义不带着罪不行。他总得把他的老祖宗给带上，这罪是他们的活老祖宗，是不是啊？他带上他的活老祖宗，因为他这一辈子侍奉的是什么？对，就像这人家的。把那狗当成他家的偶像，都老牙都掉了，还留着。那说你这狗啊，在你家已经有传染病了，不能留着它，但他还留着，留着什么？当偶像，是不是啊？这罪是他的偶像，他就称义了，他也得把这个给弄了。称义了，他得把这拿着，这罪拿着，光称义了不行，还得带点罪。诚意的不能光诚意，得会犯罪的什么？义人，把义人和罪挂上格了。所以会犯罪的义人，挂不挂不？谁是义人？心灵诚意啊，会犯罪的，他把外面这个跟里边给挂上格了。你说这人诚不诚意？懂没懂？会犯罪的义人，我要指清楚，义人是他叫义人，他会犯罪的是什么？罪人。犯罪的是什么人？罪人。他把外面肉体会犯罪的义人，你能分辨出来吗？他这样讲有没有问题啊？把人全陷在误区里面，
也有许多人也陷在这个误区会犯这里。下面蒙恩的，说蒙恩的不能光蒙恩呐，蒙恩你也得把这罪带着，你这罪带才显得你敬虔呐。你不带着罪，光带着义，你干嘛去？你想干嘛？想上天堂啊？你带着罪，罪就把你落下来，不用上天堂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也蒙恩了，但最后结果是落款落在什么上？这是蒙恩了吗？这蒙恩了吗？啊？蒙恩没蒙恩？蒙福了吗？没蒙福，是不是？咒诅不应临到他，这样人根本就没蒙恩。会犯罪的义人，蒙恩的罪人，靠肉体行义，对吧？行义的才是义人。他就不知道这行义的是义人，到底是靠肉体还是靠心灵？哪个行义？行义的才是义人。为什么行义？因为他主生的，他是个义人。主是义的，你从主生下也是义人。这个义人是属灵的义人，住在哪里的？往下看，住在哪里的？他为什么除掉你的罪？除掉你的罪，你才能住在基督耶稣里面。第六节，凡住在他里面的就不犯罪。为什么设立在他里面？住在他里面还犯不犯罪呢？不犯罪。凡住在他里面，因为你，凡是啥意思？凡住在他里面就不犯罪，这是肯定的。下面是个什么号？番号。下面是反了。凡犯罪的是未曾看见他，都是凡，也未曾认识他。犯罪的人认不认识他？不认识他。他还说自己是义人，还说自己是犯罪，认不认识神？定不认识神，保证不认识神。这个人他一辈子进不去天国，成未成义，这人成未成义。会犯罪的义人，这就说明肉体因罪而死这件事，心灵因义而死而怎样活，这个经文他连看都不看，是没看，他看着才不懂，这死吗？这死成义就成义呗，就一个人呗，就基督徒呗，那基督徒犯罪怎么办？就会这么问，他不分呐。这里面说基督徒是因罪，肉体因罪而死，心灵却因义而活的，这个人才叫基督徒。我专题讲基督徒，你会听的，听了。什么叫基督徒？在罪上没死吗？是不是啊？在义上不能活，这叫不叫基督徒呢？这不叫基督徒，这叫糊涂徒啊！他名叫糊涂徒，他不叫基督徒。真正的基督徒是什么？啊，在罪上死了，就得在义上活了，是不是？这叫基督徒。所以，真诚义的是在罪上死了的人，没有罪的人叫真诚义的人。这种讲法也是个教会，但主不承认的教会，好不好？主将来来会不会接他们的？不会，因为他们跟什么有关？罪，跟什么有关？罪人，他们罪人，犯罪有关，跟罪人有关，所以主来了不接罪人，是不是不接罪人啊？以赛亚书的十三章的第九节，是不是不接罪人呢？是。如果接罪人的话，那么他们就列在中间了。上帝不会叫这些人得逞的，因为这些人凡在教会中间发明出来这些道理的，都是随从情欲增添的知识。他不全盘看圣经，断章取义的解释圣经，最后还弄一个，你不能说你自己称义的，因为圣灵来了，叫世人为罪、为义、为审判，自己责备自己的。他找出理由了，圣灵来了，叫世人为罪。你看，这不为罪吗？为罪就是我是罪人，我是什么罪人呢？我是蒙恩的罪人，我是犯罪，所以为罪。
他往下不看了，畏罪是因为他们不信我畏罪的，是不是啊？唯义是因为我往父那里去差遣圣灵，称信的人唯义。唯审判是因为这世界的魔鬼要受到审判，世界王是个魔鬼要受审判。哎，他把这个全拿自己身上去了，连魔鬼那件事他都拿自己身上，不给魔鬼审判，不审判魔鬼，审判我们，错没错？他的整个的信仰全在自己思维逻辑中间建造的，并没有把根基搭在基督的话语上，所以这些东西就成为今天许多人的绊脚石了，而且成为人信真道的拦阻。所以信这个道理的人多，百分之多少？信真道的人有多少？啊？在信的安息日，在信那个天主教的，在信的什么平约瑟那伙人，在信这个家庭聚会和三次会这伙人，最后勾吧勾吧勾吧勾，最后剩多点，信真道的寥寥无几啊！所以都在喊着主，他们喊喊主啊，喊主，能不能今天过？不能今天过。如果他们今天过就坏了，那就信就废掉了，因为他没真信。是不是啊？他们的信仰不是扎根在基督的话语上，乃是扎根在自己的逻辑思维上，全在自己的逻辑思维中坚信。这样的信仰，最后上帝都是向全世界人表明出来，诸多人的信仰都是错误的。一个淮阴区，一个济南地区，就淮阴区这个地方，就这么十几个人。是不是一个七合就那个小地方，就那么几个人？现在呢，逐渐的各个地方都出来了，但人数虽然是多的，这就叫什么呢？挪亚不多，但最后他进方舟了，是不是啊？上帝就要叫全世界的人都要看见，信真道的人不多的。最后呢，以色列虽多如海上，但得救的不过是多少？剩下的余数。最后就得救其实余数了，对不对，弟兄姊妹？所以今天我们在这个道上要守住，靠着住在我们里面的圣灵，牢牢地守住这个道，谁说什么也不能翻了这个道，翻道等于把自己的命给翻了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讲这些阴信诚意的人都在混乱主的道，所以我们今天警醒了。有的人根本不认真听我道，隔几天听见那个，隔几天听见这个，王弟兄啊，报告你个好消息。什么好像你网上有跟你讲的一模一样，他也讲阴性诚意，我一听哪是一样的，哪是诚意？根本不是阴性诚意，阴性信是从肉体来，是从心来的，所以心灵因义而活，阴性才能诚意的，他是心灵诚意的，你跑肉体的诚意的也讲诚意，这肉体不死了，就肉体的诚意跟心灵有没有关，有没有瓜葛，有没有关系？今天我是心灵，今天我他现在这里诚意了，能不能进去？能不能真诚意呢？神会不会教心肉体诚意的人进天国呢？不能的，因为神说叫人活的还是你肉体是无义的，他跑无义的去诚意去了，你说完不完了吧？跑哪里了？这里。我们以头站在神的殿，跑哪里啊？跑这里，站在神的殿里。神让他站在殿里吗？啊？灵宫是跟肉有没有瓜葛？灵宫啊，咱们是不是属灵的灵宫？在灵里建造的叫灵宫，在肉里建造叫什么宫？肉宫。肉宫能不能继续属灵的国度？使劲努力。咬牙切齿的也进不去属灵的灵宫，因为他是属什么的？属肉体的嘛。什么叫属肉体？一说话就说出来。你别看这些人天天讲这阴性诚意，天天讲也出去传道，你跟他一接触，你就知道他到底是不是真正的阴性诚意。我们现在的网络很多没传上去，在大连那个牧师，简直那个脑袋瓜子肉都没扛没了那肉体，啊。你就是个小孩也比他聪明，他这简直就是愚昧无知到极处了。
根本没明白水的事儿，就讲属肉体的道理。好，看第六节，行义的才是义人。什么叫行义的？住在他里面才是行，被主除掉罪的才是义人，是不是啊？我在讲的第一个啊，我稍带的讲一个，住在他里面。是不是啊？谁是住在他里面的？我还会讲，也是在肉体中间称义的，但这会称义的他是没有地位这俩字，但你也可以证明他是肉体称义。这是第二点啊，我的我把他们排在一起。第二点是什么？也是肉体成义，他们怎么成义的？你猜他怎么成义的？肉体上吃得好，喝得好，穿得好，住得好，这也成义了。平约瑟那种，平罗德的，就是平罗德，就是那叫什么？嫖与猪那伙儿，平罗德和嫖与猪还有区别。那么平罗德的成义是怎么成义的？这是对家庭教会的诚意，是地位诚意。凭约瑟的这种诚意是什么呢？肉体诚意，就这肉体诚意，就肉体吃得好，喝得好，全为肉体活着，诚意，也诚意，就是肉体就诚意了。他们是追求在肉体诚意，这个是肉体就诚意了。这是凭约瑟的，这是凭约瑟的诚意吧？怎么诚意呢？生活诚意，吃得好，第三点上喝得好，第四点是穿得好。第五点是住上了，第六点是有的是钱，发财，这叫什么呢？家里穷，你肉体里有病，都不叫成义，信的失败。我说那保罗那肉体有病啊，提摩太肉体有病，保罗说那稍微用点酒的。保罗有没有病？有。提多有没有病？有。失败，说失败了。保罗呢，号称为使徒呢，他使徒中最小的，上帝重用的保罗呀，竟然肉体有病，太感叹我肉体没病，拿什么夸口？这些人都是拿肉体夸口，肉体无病啊。是不是也想一心成义？这伙人呢，靠肉体，他们肉体也瘦，他们白瘦，他们无眼，
靠苦在己身的苦。他们把这苦在己身当背十字架。这伙人地位称义，这伙人你看看跪洗浴板，他们真受苦啊，没少受苦，吃的不好，穿的不好，用的不好，苦在己身。后面说偏没偏？这种是苦在己身，靠律法，死守律法，肉体天天受苦，他也不知道这肉体受苦从哪来的。弟兄姊妹，基督既在肉身受苦，我们肉身也得受苦。这个受苦是跟基督同受苦呢，还是自己的苦在己身？苦在己身，这个苦错不错？自己找点苦错不错？比如说咱们今天祷告啊，咱们胸窝弟兄别穿那么厚的裤子，穿个薄裤子，里面别穿衬裤，就穿裤头就行，穿的的确凉的，越薄越好。找一个上那边找一个洗衣板的，把那个洗衣板那个棱朝上跪在上面，你的膝盖割破了，吐血了，证明你进去。这是这伙人，所以这伙人呢也受苦，但哪个苦呢？自己去苦待己身那个苦。兄弟们，咱们穿的不能太好了，穿好了不能不进钱。像王一浩呢，总能穿一个西服，还是系上领带，就不进钱，是不是啊？咱们得不能总梳头，把那头梳的光光的，不进钱。头发得怎样的？天天不洗，是不是啊？蓬头垢面的，有点像什么呢？崔氏女的，蓬头垢面，马前跪倒的，满脸堆笑的，这个是不是啊？苦待己身，所以他叫你跪洗衣板。这伙人是跪洗衣板的，是吧？他追求称义，这称义是追出来的嘛？追求得胜生活，他们过得胜生活。他们讲吃得好，生活成义，吃得好，穿得好，他们过得胜生活。听过这个讲道吗？我就亲自就听过有人讲得胜生活的，生活得胜。他们怎么得胜呢？就是你生活不能太好了，吃的也不用太好了，就追求得胜。就在哪里追求呢？生活里追求。错没错？得胜是靠生活，是靠生命。生命，生命，是不是啊？吞灭死亡，用生命来吞死亡，是不是啊？用主的生命来吞灭死亡的，他叫你过得胜生活。苦待己身错没错？靠肉体行义错没错？蒙恩的罪人错不错？犯罪的义人错不错？在肉体里称义错不错？那么他们都是在肉体中间，但他们却是五花八门的。这两伙人是不是都在肉体里面？啊，这伙人和这伙人有区别。这伙人追求肉体的好处，这伙人不追求肉体好处，也受了苦了，白受。这伙人是老底家教会，看没看清楚？这伙人呢，也受苦，但是苦在己身那种苦，以无所教会。是不是啊？不在基督里生根见道，都在肉体里生根见道。这两伙人，你看看他们都讲殷勤诚意，但这个是什么？肉体诚意，这个是地位诚意，这个还没诚意呢，也讲殷勤诚意，他讲以后诚意，现在还没诚意，所以加个什么？地位诚意。你看他们讲能不能有你分辨出来？他讲，哎呀，这个讲殷勤诚意很接近。很容易就把我的跟他的弄到一起去，就这个殷勤诚意，这个不容易一下就分辨出来，就因为他讲地位诚意，我不讲地位诚意啊，
是不是？我讲阴性成义，他们也讲阴性，但他们的成义怎么成义？你成义了，咱就是儿子了。儿子，哪个儿子？儿子，这就是儿子。儿子就得吃得好，儿子就得喝得好，做王了吗？不就得吃得好，喝得好吗？这一点不能受苦，这伙人是一点不受苦的，绝对不受苦，是不是啊？绝对肉体是找好，找乐，找幸福，是不是啊？邓美丽，就像孙佳梅那伙，孙佳梅可能就是挺刚正的，一点都不错的，有分辨没有分辨？我也讲阴性成义，他们也讲阴性成义，但他讲阴性成义就在这里讲。这个你如果没有分辨，你讲，你要也讲一样。有一天有人给，给董姨打电话，董姨啊，哎，报告你好消息啊，现在我们听见一个好消息，教会讲的很，跟王弟兄讲的没有什么两样啊，不跟王弟兄讲的没有什么差别，好消息教会的，好消息教会的肯定不是天罗德的，他是谁？他谁啊？一开始我是上网了，我就搜哪个呢？我就搜是朴玉珠，我说怎么搜不着呢？怎么从朴玉珠朴玉珠？我一开始都以为是老母猪的猪，后来我搜也没搜到，后来出来这个，在网络时候出来一个朴玉珠，讲到一个老头，南韩的白头发，我就讲，我听了半天我没听他讲什么，他也一段经文也不长。就在那胡乱讲，现在我上大连的有一个朴玉珠那个好消息呢，你跟他讲的是一样的。我说，他说我没怎么太听你讲到，我就知道你讲的跟我讲的。我说你没听怎么知道我讲的跟他讲一样？我听了五六讲，你看这又听五六讲了。我说你听五六讲就知道我们讲的一样吗？那朴玉珠讲了半天我没听着他讲的什么东西。他们也讲，但他们上五星级宾馆去住好宾馆，拿着钱住好宾馆，他们吃天天就是这样吃饭店住宾馆找小姐，把这个当做放纵情欲，把在基督耶稣里的自由当做放纵情欲的什么机会，找机会。这一会他们也成立，也在哪里成立呢？也在肉体成立，是不是？这一伙人包括是平约瑟、林辉辉，还有小兵，他们都讲的一样的道，一模一样，都是跟平约瑟学的，小兵也是跟他学的。他们讲道有个特点，换句话说，就愿意用这句话。换句话说，不管讲一个，讲一段，换句话说，再讲一会儿，换句话说，不知道换什么话，换哪句话了？这是他们最通常的，都这么讲，包括。林辉辉还有平约瑟还有小明都这么讲，舌头是白体中最小的，神为了控制你的舌头，就为了使用你的舌头先控制你的舌头，所以他先叫你说哒哒哒啦啦啦啰啰啰。你等你上网上你听一下平约瑟讲的方言都能气死一大堆人。哦，他把雅各书呢说那舌头是白体中的这个络木啊，是不是啊？他白体中最小的，他可以点着生命的轮子，所以他就把那个上帝要控制你的舌头。雅各书那个话呢塞犹太人口的了，是不是啊？上帝是要控制人的舌头吗？要控制你的舌头吗？不是的，上帝今天是要把人的控制住，把你舌头控制住，就使用你的舌头的，然后就说啰啰啰啦啦啦哒哒哒。他们为了证明他们自己说方言是对的，所以他就把谬解那段经文，雅各书那段经文，雅各书的经文是给基督徒写的还是给非基督徒的犹太人写的？
犹太人写的，因为他不信耶稣基督，是不是？所以因此把那话为了塞住他们的口，才写了雅各书。他就把那雅各书的舌头那个拿过来控制你的舌头。上帝要控制舌头吗？啊，不是的。上帝要治死你在地上的肢体，对不对？这是对的。真正因信称义的人是上帝要治死你在地上的肢体，是不是啊？在基督耶稣里生根建造，不在肉体里生根建造，不是要控制你的舌头。你基督徒活在肉体中间，如同不活在肉体中间，这是真正明白救恩的人。当今天是在世上活着，如同不在世上活着，这是信心，对不对？咱们现在是在撒旦的国度里头，但如同不在撒旦国度，如同在神的国度里，这是凭信心活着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住在肉体中？但凭信心脱离肉体，这是不住在肉体中间的信心的果效，对不对？他说控制舌头，神控制舌头干嘛？说方言呢？你看这些说方言的，你看他找圣经给他那个错误的道理做依据。有一天他说了这么一句话，把我气得简直，我说这人根本就没明白救恩呐。那犹大要晚死一会儿就好了，犹大晚死一会儿，耶稣做成救恩也能救他。这是凭约瑟讲的道，这是凭约瑟，就在那夸夸其谈，叫他白话。犹大晚死一会儿，天国也没有他，这救恩也没有他的份。因为耶稣说：“你们中间我不是拣选你们十二个吗？你们中间有一个是魔鬼。”因为耶稣基督从起头就知道谁不信谁要卖他，从起头就知道的，预先知道的人才招他们来，所招来的人又称他们为义，所称为义的人又叫他们得荣耀，对不对？神预先早，耶稣早就知道谁要卖他，谁不信他，是不是啊？那么把这救恩如果安在犹大身上，合理不合理？犹大是不是天使？是不是啊？犹大是不是天使？是不是？神并不救拔天使啊，乃是救拔谁的后裔？亚伯拉罕。这是希伯来书直接就这么说的，神并不救拔天使，乃是救拔亚伯拉罕的后裔。亚伯拉罕后裔才是儿子，因信称义的是儿子。因为耶稣从起头就知道谁不信谁要卖他，这就证明犹大是天使，不是儿子。我们是不是儿子呢？是儿子。预定了我们这个就得儿子的名分，对不对？我们是里面的儿子，这不是儿子，这是受造的，这是被生的，这是儿子，对不对？起初神就知道荣耀在那个世代显明出来，所以神就预先知道了，就拣选出来，拣选是称他为义，不是称他为义，称他为义就称为义的人都叫他们得荣耀，叫他得荣耀，不是叫他得荣耀，对不对？他说这句话叫犹大晚死一会儿就好，表明他连预知预定都不知道。一旦预知预定不知道的，他就会把神的道给讲错了。神啊，犹大晚死，犹大死在乎他吗？在乎神，是不是？神为什么叫他显明出来？就是为了告诉他，天使我也拣选，但最后他会把这个使徒的名分给卖了，多少钱卖的？30块钱。神为什么要把犹大拣选出来？就是要叫全世界人都知道，神不救拔的对象虽然拣选出来叫你知道，他自己会卖掉，对不对？神为什么叫以扫做长子的名分？就要叫全世界人都知道，以扫是不是属神的？是不是？该隐是不是属神的？不是。该隐属那恶者，对不对？他杀了他的兄弟，为什么杀他？因为该隐的行为是恶的，他兄弟行为是善的。该隐献祭这个行为是恶的，他兄弟所献的这个行为是凭信心献，所以是善的。因此，该隐杀了他的兄弟亚伯，对不对？他是属那恶者的，属恶者能不能变成属神的呢？不能。属神的能变成属恶者的呢？属神的人能不能中途就不信了呢？不能。为什么？
刚才我讲蒙神能力保守的，因信蒙神能力保守的，你为什么会信？你告诉我你为什么会信？神预定拣选，神为什么要预定拣选？他从起初就知道你是谁，所以今天拣选你，对不对？他拣选不是随便上到烂土豆中间挑一挑，挑好的，不是这样的。他早在创立世界以前就定准谁是他的，就看准了谁是他的，就知道就认识这一群人，所以今天在基督耶稣里就拣选了我们。这跟我们的努力有没有关系？没有。没关系的。跟我们的行善有没有关系？没有。跟我们做好做坏有没有关系？没有。跟肉体有没有瓜葛？没有。要瓜葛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还没有你的肉体，他就拣选了你的灵魂，听没听明白？他拣选的是在基督耶稣里拣选，不在亚当里拣选。这句话是奥秘啊，是不是奥秘？他在创立世界以前就在基督耶稣里拣选我，这是说明创立世界以前我在哪里了？我被生的生命是在基督里的，不在亚当。亚当里是什么？被造的生命，他不在亚当里拣选，是在基督耶稣里拣选。这是以弗所第一章里头，是不是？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就在基督里拣选。哦，他拣选是在基督里拣选我的，不在哪里拣选的？不在亚当里拣选。哦，亚当里和在基督耶稣里有什么区别？要在这里拣选，表明你是受造的；要在这里拣选，表明你是被生的。是不是被生的是什么？被造的是什么？这是奥秘，是这些人没办法讲出来的，也是这些人没办法讲出来的。这些人也成义，这些人也成义，地位成义，肉体成义，反就是成义。这个没成义，这个已经成义了，哪成义了？肉体成义。看清楚了吗？这两伙你能不能分辨？还有一伙是谁？还有一伙是徐明阳，徐明阳也讲成义，他也哪成义？你听就听出来，就一个人就在一个人的口哇，就在这里头成义，能成义吗？这伙人我一共讲的是多少个？一个两个，还有三个。还有徐明阳四个，还有谁？啊？小兵都在这伙里。小兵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叫林辉辉，林辉辉、听耶稣的小兵，这三个人，这三个人他们是一伙的。林辉辉听他讲道，小兵听他讲道，所以他们的口气、他们的语气都跟这平约瑟是一样。平约瑟是新加坡的人，他们也讲成语。这家庭聚会三次教会也讲成语，他不是不讲成语。还有的是成语完了还能变成罪人，成语完了最后你弄不好还变成罪人，这个人就没信，压根就没信。所以他们永远在罪里头活着，这一伙人没脱离罪，这一伙人他们脱离罪了，怎么脱离罪？肉体脱离罪，是不是啊？肉体就脱离罪了，今天我肉体就成义了，肉体将来就进天国了。肉体能不能承受神的国？不能承受神。好，我们看约翰一书第三章。第六节，凡住在他里面的就不犯罪，凡犯罪的是未曾看见他也未曾认识他。小子们呢，不要被人诱惑，行义的才是义人，正如主是义的一样。你猜行义的是义人，正如主是义的一样，这个标准高不高？高不高啊？跟谁一样高？跟主是一样的高。行义的才是义人。那天我讲你们的义若不胜过文士和法利赛人的义，断不能进天国。那么行义的才是义人，正如主是义的一样，这个义才能够进天国的义，对不对？你具备这个义
才能进天国。你不具备这个一，你想进天国进不去。所以他们过得胜生活，想要胜过文士的话，你该要肉体成义，对不对？这个也就肉体成义，这肉体已经成义，这个没成义，这个我人的事儿，没成义。这已经成义，哪成义的？这两伙人能不能重生？不能重生，因为他称义的对象是给谁称义的？他压根没翻圣经说，肉体因罪而死，心灵却因义而活，压根没明白这个理。所以在哪里了？就在这里，这就不会说话，被人牢笼在这里，所以五花八门都出来了。朱占印说：“你讲的这个道理是世界上最棒的道理。”你看他承认，他承认我讲的是世界上最棒的道理，这是朱占印亲口向我说的。王弟兄，我现在不说别的，我就说我一直承认你讲道真好，是世界上最棒的。但有一样，你若不讲十分之一，这个不能接待。哦，他接待的是按照十一奉献来断定是非的，对不对？断定接不接待，我是用哪用什么？不是用我讲的道，而是用我讲不讲十分之一的。为什么？朱占印不也讲，不也也是讲的因心诚意吗？他讲因心诚意就不接待我呢？为一个十一奉献不接待我了？这伙人在哪里追求？他为什么把旧约的音那个十一奉献弄到他的讲章里头？为什么？十一奉献旧约是新约的，如果是新约，耶稣就会夸他了。法利赛人坐在那讲章，主啊，我每星期进食两次，此凡我所得都捐给你十分之一，是不是啊？耶稣夸了这个圣经，没夸这个法利赛人，这就说明他拿十一奉献也没有用。耶稣责备法利赛人，过了回乡芹菜你们却捐上了十分之一，公义怜悯信实你们倒不行的，这也是不当不行的，是不是？这也是必须行的，是当行的，你们却不行了。公义怜悯信实是耶稣基督提倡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表明你接受神的生命，这个生命就是公义怜悯信实。你不接受耶稣生命，你的生命肉体生命有没有公义怜悯信实？住在他里面就不犯罪了，就是公义怜悯信实的，对不对？住在他里那就是行义的人。我这个生命住在主里边，还是这个生命住在主里边？这生命能不能住在主里面？那要这个住在主里面，你怎么知道？这需要你用信心调和，对不对？这个生命要住在主里，因为是用看不见的住在看不见的里面，不是用看得见的住在看不见的里面，用肉住在灵里边，错没错？所以不是我们站在神的殿里，是我们住在神基督里面，住在基督里面就不犯罪，对不对？你用这住在属灵的里面，错不错？合不合乎？啊？咱们的肉和主耶稣这个生命有没有瓜葛？没有，一点瓜葛都没有。所以耶稣才说你：“不要怕那杀身体，杀身体杀不了什么。”叫人活的是灵，肉体是谁啊？我才说这话。神在基督看肉体有没有益啊？没有，没有益处。他巴不得你早就离开世界，不是为了叫你在地上得荣耀，你得活在这个世界中间，在肉体中间活着，就用信心脱离这才能得荣耀，对不对？你离开肉身没有得荣耀的机会了，连机会都没有，对不对？就在你活在世上还凭着信心不活在这里边才能活着，我还活着还不活在这里，这是奥秘。凭信心不活在这里，用信心把看不见的住在那看不见的主里边，这个就是什么？对，就真信的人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么说的？凡住在他里面就不犯罪。住在哪里面？住在基督里面。凡住在他里面就必多结果子，我常在果里面，藏在你们里面，这是两件事，对不对？他藏在我里面，我藏在他里面。耶稣说这话，说你们藏在我里，证明我藏在你们里面，是不是啊？证明你得救了。
你不常在我里面，你根本不在我里面住，证明你没在我里面，我不会在你里面，对不对？所以耶稣说，常在他里面就多结果子。如果是我常在你们里面，这是证明你得救了，不证明你多结果子。你想多结果子什么？多结果子啊？如何？你想不犯罪怎么不犯罪？住在他里面，是不是啊？住在他里面是谁提倡的？主耶稣基督提倡。为什么要住在他里面？因为住在他里面就不犯罪呀。这些人天天犯罪，满的罪人天天在罪，所以他们天天洗罪认罪，天天为罪。你不就是你不说你是罪人，上帝说好，我今天叫你就围绕罪转，是不是啊？认罪、洗罪、除罪、道红罪，是不是天天围绕谁转？罪人，并不围绕主转。这伙人是围绕什么转？罪转。这伙人围绕什么转？下次我会讲到我们这个阴性成义围绕着耶稣基督转的，叫阴性成义，这叫阴性耶稣基督成义的，对不对？信他成义，是完全没有我了，在基督耶稣里。是不是在罪上已经哪去了？死了。在哪儿活的？义上。在罪上死，在义上活是真诚义的。我在肉体中间活着是真诚义。那没诚义，这些人都讲阴性诚义，他真的没诚义啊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跟他跑，来一个再讲阴性诚义的，你不能跟着跑，好不好？你跟着跑，说明你一点道都没听。你只要听到了，今天你不会随便跟着他们跑的，跟他们跑没有什么好下场的，最后你会看。上帝就任凭他在这里转，上帝也任凭他在哪里转，在这里转，两伙都在那转，只有我们望着标杆，怎么直跑？你是要直跑，是要转？直跑，直跑。你要转，你在这里活着，你在这里活着，在这里活着，你转。两伙人阴性成义的不同的，这回怎么转没成义？这个成义了，肉成义的，是不是啊？灵没成义，就肉成义。可不可怜呐、啊？最后咱们会讲亚伯拉罕到底怎么成义的？为什么叫你效法亚伯拉罕之心？如果亚伯拉罕是上帝兴起的，上帝说你就在家里的窝儿就不用出来，他为什么叫他出来？为他的肉体，不是为肉体活，所以他肉体是住帐篷的。他为哪个呢？为别人。对的，他为什么把以撒献？以撒献上是吧？为什么把以斯玛利赶出去？那是情欲的东西得赶出去。是不是啊？亚伯拉罕是正诚义，感情留以撒，以撒是从谁生？灵生的，对不对？真道生的，这是真正阴性诚义。效法亚伯拉罕之信的，就必与亚伯拉罕一同，不带肉体诚义，乃在基督耶稣里诚义，好不好？用来比喻。亲爱的救主在天上，阿爸父神，感谢你，感谢你赢得我们基督你的真理，因为你的真理就是生命。因为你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，你今天若不明白真理，就永远不会有生命之道。今天我们路走错了，那么以后的国教就是错的。谢谢天父引导我们走正路，因为今天你把属于你自己的人都引到正路上来，一切走偏路的都不能达到主你的面前，一切在肉体里称义的都不能达到你的面前，唯独在生命中称义，在基督耶稣里称义的才能达到主你的面前。谢谢你怜悯了我们这一小群，谢谢你恩待我们这一小群，使我们不一样的就是你，因为你叫我们与众人不同的，你今天使我们与众人不同，叫我们与众人都分别出来。谢谢天父恩待你的百姓，多多地加力量给我们，多多地将你的道赐给我们，使我们今天在基督耶稣里面生根建造，不在我里面生根建造。因为己需要什么？己不是建造，只有在基督耶稣里才是真正的在属灵的生命中间建造。谢谢天父引导这里的教会，在这里拣选了属于你自己的儿女，你没有丢弃这里的每一个儿女为孤儿，因为凡是你所生的所养的，你都必能引导他们走正路，望着主你的标杆直跑。谢谢天父这样恩待你的百姓，愿一切感恩圣诞荣耀都给我的天上阿爸父神，祷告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好。